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大师。OK， 像我们要玩的游戏是《神魔之塔》。那这一周呢，终于开放的福建分书的副本，双周副本，杀生为护身，杀生为护身，斩业非常人。好，然后因为现在是刚十二点，所以刚关卡刚开了。好，我们先打一下初级。然后初级的成就的话，你记得要选，就是队伍中有三个或以上的木属性成员，三个或以上就可以了。然后上周中不使用任何主动技，七回合内完成关卡就行了。OK， 这个哇，我还没有队伍，还没有哈萨。OK， 选副本休息好了。OK， 就是你啦。好。Go， 然后记住七回合内要完成关卡，所以转猪别转太烂了。像我这种就有点难转。OK， 队伍随便配了哈、哦。嗯，剑指来信，什么？竟是七天地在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而且大家有发现吗？就是七天地的关卡副本已经出现了，地狱节梦魇记。那我不知道是我不确定是这周五开还是下礼拜五开。然后大家有发现吗？就是剑子跟龙秀还有佛剑分说他们的剧情对话都是围绕着七天地，所以刚好佛剑分说最后一周出现，然后刚好七天地就开了，有没有？所以有没有？他们还是有想过的，是不是 ？OK。好，直接转。好，六七。好，希望不要吹新珠啊。吹木珠啦，讲错了。吹木珠我就不好转了。你看，我如果只要吹一个。关卡的话的木珠，我就肯必须在七回合内直接打完。哦，我卡好可以。这样了。哦 ，nice， 天降。这攻击力比较高吗？我关卡蒙光不知道有什么特殊技能。哎呦，给你斜转到！哦，这个是哦 ，OK， 好，这一关可以除一下木珠。OK， 来了，来了，福建分数。但我不得不说啦，福建分说的脸有点丑，因为剧情里面福建分说脸蛮尖的，新的还蛮好，比较帅一点。OK， 这应该可以直接刷带过去吧。好，这样应该就够了。OK， 好，这应该是三成就了，应该是三成就。福建果然是我的好友，需要帮忙时就立即赶来了。嗯，但想不到我一来到这个世界，我的功力竟剩不到五成，必须尽快找到解决这个方法。Nice。好，那个我在想要不要初级、中级、高级分开录一个剧情啊？不过。剧情时间不长的话，我就把它合在一起就好了。好，三成就。OK， 指定封印卡是什么？哦，灵魂石。OK， 漂亮。好，再来。终极的话，看一下，一样，三个或以上的木属性成员。
队伍空间最大26，不包括战友。然后七回合电完成关卡 ，OK， 那他充沛了。木属性成员哦，嗯，木属性成员，想一下、哦、，OK， 我想一下。好，那个我们来挑战终极一次三成就，查出真相。然后队友的话不一定要是那个木属性的，木属性只要三个就可以了。队伍空间最大26，然后空间队友的话战友是不包括的，所以我们选一个火王子会比较好。不会，火属性人类，其实火属性龙类。这个不行，嗯，那这个火属，因为我像是队伍都是配好，队伍都是木属的，所以选火的不太好。不会选火是因为克制关卡啦，不过好像没得选，就算了。因为他木珠会不够，我让他重打一次，很麻烦。好吧，他入水耶。好，爷爷叔应该是没办法。亚瑟呢？也不行。宇宙呢？不行。好了。丰臣秀吉可以啊，看一起。伊邪那岐 ，OK， 好，就这个伊邪那岐了。OK， 然后我队伍是这样，弄一个灵魂石啊，一个素材，再一个布偶，好像有三个以上了，木属性三个，好像应该可以三成就。然后终极的话是可以使用那个主动技的。Go go go！ 五法连接是武器。再次。嗯？我当机了吗？哦，有进去了。防御太烂。Go go go！如果怪物都已经被击退，我们继续追查七天地的下落。嗯，是地震，是七天地的气息，可能还正在吸取这世界的力量，这样下去会令这世界崩溃的。OK， 主要看我们来拯救了。对，对，哇，这样太多，需要还有母族了，这样比较好。哦，一起让其打火箭分说，这个队伍应该蛮好打的。不过他抽的佛剑是木属性啊，佛剑应该给他光属性吧？这个我还蛮奇怪的，应该是佛教中的嘛，照理说光属性比较符合佛剑才对。好了，这不管，这应该是有他们的考量吧，管他的。哇哇，糟糕，完蛋了，这个王冠要一击必杀，我看有被带走了。好，后面不能玩了。这一队哇，好吧，我没法上成就了。反正就是这样子啊，大家继续配一下。然后 ，OK， 这个就出租。你看我自己自杀。来了，对啊，我们火箭是木属性的，不懂，有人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
哦，可以，可以是带走。哦，不行，不行啊！固定的幸福石木桥，好漂亮，喜欢。哎，这样。没想好。哦，有有有。终极是可以用主动技的。天空有诡异光芒，让我清空无碳、啊。我没看到刚才对话。好了，大家自己按那个暂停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来打高级吧。好，我们来打高级，急迫结界。然后这个成就呢，是队伍中只有木属性成员，木属性成员。然后，再来是队伍中有三个或以上的兽类成员。再来是什么？看一下啊，伊雪乌，伊雪纳奇是神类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找一下，等一下。哦，第三个成就是。队伍中只有人类成员，所以你一定要打两次，没办法一次解散成就。OK， 你先拿起 ，OK 有了。好，所以我配队伍配置是这样：我先解木属性，所有木属性成员跟队伍中三个或以上的兽类。那我的兽类几乎没什么练，所以我就这三只，等级比较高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OK。队伍中就有人类成员，应该是包括战友才对。战友可能应该也叫人类。哇，第一个就有一个强化盾，能打破这个结界。好，焚风火莲。哎，我已经有这一招吗 ？OK， 好，应该高级还是很轻松啦。哇，这个是。二消真的很好用。哦，二消这个攻击力也蛮高的。OK。二消真的随随便便就五康波以上了。是不是要出个技能啊？那就不用了，高级其实很好打了。哎，我是刚好消掉了。哦 ，nice。其实我觉得建筑术的技能是挺好用的啦，所以大家建筑我觉得可以多练一下。啊，强不是强化盾，一二三四五 ，OK。啊，还错，还好还好，一二。好，刚我只为了补血而已。好，哇，没消到那一颗，算了，要不然这一集应该可以一次带死他。这次应该是可以的。弱弱的，再一次，
这次打比较久。没拍到，没关系，一样有效到。是要放一箭之出啊？后面还有，好放一下，等一下放，先出个强化珠。好了，那木珠有点少。真是不用，直接开一些纳吉就好了。好，其实刚刚不用转才对，我直接用二消就好了。那就直接全消了。那在干嘛？忘记了。啊！没有打死。呀！对不起，我失误了。小姐啊，看我这个烂烂的转珠。好，有了吗？对，我刚才没转到，怎么痛啊？为什么他多打我两下？发生什么事？你为什么多打我两下？哦，有了有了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可以过了可以过了 ，nice nice。再来，哎，随随便便消就九康博了，这种就是转珠。救星嘛，你不会转出用这一队才是非常好转。哇，这个，没转到。两回合。绿下猪，没什么绿到，来了。需要累积消除十点木符时才会造成，才会对敌人造成伤害。当受到敌人攻击后，全队回复减至28。敌人攻击次数越多时，回复力会持续递减。OK， 好，我们绿一下主就好了。好，其实我要等一些纳奇的技能开而已。OK， 好，爆发，应该可以吧？玄武就不用开了吧？啊，看一下，不开卡不开，应该可以一次带走了。好，就这样。哇，这样好爽啊！哇，十五康哎！哇，这真的是万用啊！那也是，赞赞赞！哎呀！哇，这个很不会用，才六千多，6000多分。大概金之书，金之书这招很好用哎，不过它是无属性追打，看来这齐天帝所设的结界，非我一人之力可以突破。这前线异常强大，看来必须和我们三人之力才能击破。所以我很好奇，如果大家集满用剑子、龙袖、佛剑去打齐天帝梦魇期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什么额外的剧情？那还等什么？动手吧！赞赞赞！好啦，那我们把初级、中级、高级的剧情全部合在一起吧。OK， 那先这集先这样子哦。
那喜欢我们频道，欢迎到影片的左下方的图片按个订阅，欢迎到左下角的小红色方框框按个订阅，旁边铃铛记得打开，才可以追踪最新的消息哦。那也欢迎到粉丝按个赞，以追踪最新消息。谢谢大家，这里收看哦，谢谢，拜拜。